中国大陆到现在对委内瑞拉并没有发布撤侨计划，说这个情势中国还是看在眼底。美国对委内瑞拉要什么？要石油，里头的很多石油事实上是中国大陆的国企投资。其实美国在衡量这个代价，其实还是有所犹豫。美国就是一个讨厌治理的人。他只要好处，现在委内瑞拉的部分整个领导班子拿掉之后，可能会让他一乱了，他其实石油也不见得拿得到。也就是中国大陆对中南美洲自己长久以来布局，不会因为美国的威吓就有所影响，而这个当中的人事实地物的变撒在里头，究竟有多么浓密，其实美国当然会知道。接下来特别关心到，川普已经下令要炸委内瑞拉了。现在说法呢是 CIA 是幕后的黑手吗？另外一方面，我们今天也会关心到中国大陆跟俄罗斯也同步现在卡位在拉美国家，美国后院全面起火。赶快来看到川普在12月29号最新证实的，他说呢，美军呢在委内瑞拉的行动中已经摧毁了一座大型的设施，主要是因为这边有做运毒的动作，在他们把毒品装载到船上的码头区域的时候，发生了一次巨大的爆炸。他说他很清楚是谁做的，但是呢，他不想要多说是谁。好 ，CNN 怎么说？他认为这可能是 CIA 对于委内瑞拉一处港口设施发动用无人机所做的一场空袭行动。这个是美国接下来要陆上作战针对委内瑞拉的一个前兆吗？这一系列的动作。另一方面，我们看到美国的这个早就已经重兵部署在委内瑞拉的附近了，包括有这个福特号航母，还有 F-35等等。到底何时可能真的会动手？川普的进攻计划又是什么？张将军怎么看？我认为在这一方面，因为美国是极限施压，直线施压逼马杜罗下台，这是不流血，你就自己卷铺盖，想办法找个地方就交差了事了。这个如果极限施压没有逼马杜罗下台，那他现在就希望美国是希望经过极限施压，他内部推翻。那内部推翻呢？那有没有这个内应够不够，力道够不够？马杜罗会不会因为被推翻，或者造成流血事件，就马杜罗就除掉了？因为马杜罗是反美政权，美国希望有个亲美政权，所以也断了马杜罗的这个我们讲的金源，这个金钱呢，他这个每一年光卖石油就是80亿美元，他靠这个外汇，你知道，我断掉你石油，统统给你扣住，不然你不要外销。然后让这个马杜罗面对更大的经济的压力，而转化为政治压力，是这个样啊。如果都没有办法内部推翻，没有办法逼马杜罗下台，那可能美国会动手。美国对动手的可能不会，我认为不会大动干戈，斩首就可以了。美国有这个能力，外科手术式的斩首行动，那这是下之策，毕竟动武了，毕竟这个流血了，而且只要是动武就会有风险，因为美国只要动武，美国一定会损兵折将。不可能，美国海豹队一个完事而归，一个人都没有损失，不可能的嘛。双方都会有交战，一定会有损失，只是人数的多寡而已啊。那川普是不是要面对美国内部的压力？又是另外一个问题了。对，所以美国现在直接这个3步走，这3步走会走到目前的状况，我认为还停留在第1步到第2步之间，还没有到第3步。那现在一直在直线施压，对他的炼毒厂炸。他感觉为什么不对军队炸呢？就炼毒厂啊，他没有对炸军事目标啊。那逼这个极限施压，看他的内应够不够。我认为到现在为止啊，因为马杜罗掌控了委内瑞拉的政权3年了，对，3年的话，各种的布局、布阵、布势都差不多了，所以他是牢控住的。所以真正要这个不流血，让马杜罗下台，这个难度还是蛮高的。所以都拖了4个多月，还有这个状况吗？还是没有办法解决啊，所以我认为这个状况，我认为还有待观察，因为，美国还有多少的要愿意付多大的风险跟多少的代价，这是美国去估量的。美国可不可以达成这个任务，就会达成他的这个目标？我认为目标不是问题，是要付出多大的风险跟代价，这是美国去估量的问题。好，现阶段为主，这个美国还是持续的做极限的施压。那针对于这一场行动，也有在解读说，到底是 CIA 做的，还是美国的特种部队所做的？那今天川普这个动作到底有没有正当性？因为他说是弃毒行动嘛，还是有没有侵犯主权的问题？像这些问题又怎么看？如果还从另外一个角度，美国对委内瑞拉要什么？2个，要石油，制造石油的控制权；第2个，要它的中南美洲的后门当中，它要能够把握。
真正的核心是这些东西啦，就 CIA 气毒这些都是门面的部分说法。但如果刚刚将军所提到的，但已经4个多月了，以美国这么强大的军力，航空母舰都到那里，还不止一艘，那到底他忌讳什么？为什么不打？都大家在看的。我自己认为是主要2个。第一个就是前面刚刚讲，其实美国在衡量这个代价当中来讲，其实还是有所犹豫。对，因为最重要犹豫什么？如果美国是我把你攻打下来的部分，就变成我的领土，那也倒罢了。美国就是一个讨厌治理的人，他只要好处，他只要把我不要人换到我要的人。可是你现在熊熊的把现在委内瑞拉的部分整个离岛班子拿掉之后，可能问人家一乱了，他其实石油也不见得拿得到。我觉得这第一个就是他那个东西很难搞，第二个部分还是来在于背后中国的力量跟俄罗斯的力量，军事同盟到什么样的地步？而且里头的很多石油，事实上是中国大陆的国企投资的，也就是说，中国大陆到现在对委内瑞拉并没有发布撤侨计划，就比方说这个情势，中国还是看在眼底。各位一定要注意哦，这个当中有个潜在的这个国际的部分的拔河或国际的这个部分拉扯。我举个例子，巴拿马运河，今年年初的时候不是说拿回来要出兵等等，到现在呢？巴拿马也说我会配合美国，1年了下去了，李嘉诚的党还没卖掉啊。然后所有这些东西，中国大陆还是紧紧的控制，不轻易的撤退。也就是中国大陆在中南美洲自己长久以来布局，不会因为美国的威吓就有所影响。而这个当中的人事时地物的变撒在里头，究竟有多么浓密？其实美国当然会知道。我认为就是因为知道，所以才没有轻易动手。背后还是有中俄跟美国之间的大国在台面下我们见不到的，包括这些利益方面的拉扯的力量。对，确实哦，在这一场的行动当中，美国忌讳的为什么不打的，还有这个中俄这种军事同盟的关系，他们跟委内瑞拉还是有一个比较深的关系。我们看到，尤其呢，现在中国大陆它也是长期的买这个委内瑞拉的石油。那现在有一个最新数据，来自于德国之声的分析，他说目前委内瑞拉仅占大陆石油4%，但是呢，确实还在持续的数字上升当中。12月每日进口大约是60万桶委内瑞拉的原油，那你说这数字没有很高，为什么大陆为什么这么在意这个地方？主要就是因为有3个战略意义，第一个就是强化大陆的能源自主，也就是不会再被西方持续的制裁卡脖子；另一方面，也可以在美国的后院持续的卡位。那同一时间，刚刚提到的另外一个国家俄罗斯，对于委内瑞拉来说也是非常重要的，它是委内瑞拉最大的武器供应国。学者这样分析，委内瑞拉危机是自古巴危机以来，美国首次被迫在拉美事务当中直接跟俄罗斯来做协商，所以这一次的军事行动反而替大陆制造了独占委内瑞拉石油的一个机会吗？委内瑞拉是否成为这个普丁手中的活棋？因为它可以趁此来包括分散美国的战略重心，来制衡川普。怎么解读，干哥？没有，我跟你讲，螳螂捕蝉嘛，什么东西在后？很简单，今天我跟你讲，委内瑞拉现在被美国制裁，对不对？但是美国还是认为说，在外交上面是不是要跟俄罗斯谈一下？那你就会觉得说，美国第一次要，也不说低头啦，第一次要说，老哥，我们看一下这个都是你在扶持的，为什么？2013年老总统查韦斯去世之后，有一个瓜伊多，美国支持的，在国会大选临时大选中得胜了，美国要支持他的胜，可是后来马杜罗强势介入，马杜罗老实讲，那个时候马杜罗上来的时候，我跟你讲，美国人就很讨厌他了，不是川普讨厌他而已，所以川普是这个多年的仗做一次爆，但是川普想得更远，你知道为什么吗？我刚才讲螳螂可能是美国啊，捕蝉是委内瑞拉，黄雀后面是一个什么俄罗斯，再后面一个是中国，为什么？我们现在已经大家都知道了，讲了很多次了，委内瑞拉石油蕴藏量是多少桶？大家知道了吧？3000亿桶是人类目前可知最大的油田蕴藏区。你把北海布伦特拿来比都可以，你把南极还不知道拿来比都可以。目前已知道的最大石油蕴藏是在南美的委内瑞拉，3000亿桶。中国当然要赶快，现在我跟你讲，中国现在赶快把什么那个通信还有那个通讯器材、家电器材都卖给委内瑞拉。所以其实中国在委内瑞拉是很近的，他都没有讲一句话，慢慢在插旗。然后最重要的是什么？最重要的是你今天如果说你委内瑞拉，它现在已经变成美国的眼中钉，对不对？重要的是在委内瑞拉跟圭亚那的这2个国土的交界边缘发现了新的油藏，
我跟你讲，这个油厂一定要美国来控制，不可能再让委内瑞拉你自己控制。所以他现在对于马杜罗的态度非常强硬。我跟你讲，没得讲，你只有下台。你不下台的话，我跟你讲，现在不是只有打死毒枭而已，我连油轮都会拦下来。为什么？油轮拦下来就是你的经济命脉，因为你的石油公司在我们美国运作已经被我冻结资产了，现在我直接拦油轮。所以这个你说他没有中情局的角色在里面，我是怎么样都不相信。快要70年前，1962年的古巴飞弹危机发生的时候，美国那个失败的行动——猪猡湾入侵事件，谁主导？就中情局主导的啊！中情局训练古巴人怎么样去打你们的卡斯楚，结果一败涂地。好，接下来我们要特别来关心到的是，美国对于委内瑞拉这一场空战海战即将开打了吗？今天我们特别来做关心。好，赶快来看到火线话题，等一下请来宾帮我们做解答。第一个，川普现在正式的宣布了，这个委内瑞拉的领空啊，全部给关闭掉。另外，他也大幅度的派出了各种的武器，不管是美国的福特号或者是 F-35在周边压境，现在可以说是开战的前奏。正式要开打了吗？这是第一个问题。接下来，另外也会关心到是委内瑞拉，它也不是软柿子，在它的周边部署了5000枚的遏制防空飞弹，再加上俄罗斯的苏30，能够这样子就挡得住美军吗？俄罗斯还会不会再加码武器给委内瑞拉呢？接下来，另外也会关心到的是美军封锁也拦不住啊，因为委内瑞拉它的运毒快艇仍然是照样的跑，一趟只要完成了这个交易，可以获得10万美元，所以有很多的毒枭仍然在美军的眼皮子底下持续的做生意，美军根本拦不住他们吗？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会持续的来做关心。赶快来看到这个是最新的消息，来自于美国总统川普在11月29号最新发言，致所有的航空公司、飞行员、毒贩、人口贩子，请将委内瑞拉的领空周边空域都把它视为是全面的关闭，是要真的开战了吗？另外，美军的航空母舰福特号也搭载了 F-35，完成了部署。另外，还有2万名的美军全部都已经来到委内瑞拉的周边了。大家就在看说，立刻联想到当时2011年，美国也曾经宣布要禁航区，然后他就推翻了利比亚的格达费，这个被视为是先前设立禁航区的一个最新的开始。节目一开始，请教委员怎么看了？川普这时候说要关闭委内瑞拉的领空，代表地面战马上展开了吗？是要复制当时特别提到的2011年美国推翻利比亚格达费的模式吗？委员怎么看？我认为开打是一定开打，但是所谓的地面战，到底是用空军轰炸、用导弹轰炸，还是直接的派部队？可能都有，但主要还是空军轰炸，因为利比亚当时就是用空军在轰炸的，就是斩首行动。这种事情，我认为他会做啊，因为他有几个战略目的。第一个，这个所谓的毒品啊，这当然是一个短期的目标啊，但最重要拉下马杜罗。然后第二个，这个警告所有的中美洲跟南美洲的左派政权，包括哥伦比亚，还有很可能洪都拉斯要选出来的也是左派，那巴西更是左派，所以你看巴西这2天都静悄悄了，不敢吭声，哥伦比亚就不再吭声了，所以你可以看到他想要这个恫吓左派政权啊，那个只有那个阿根廷那是右派政权，他很喜欢啊这样，然后再来呢就是要警告所有跟中国跟俄罗斯太过亲近的政权，就说这是我的势力范围，我不容许中国跟俄罗斯未经我同意啊来这边做有的没有，包括“一带一路”啊，这是。但委内瑞拉有没有能力？因为5000枚遏制防空导弹，还有加苏30，就挡得住美军？那是不可能的事，挡都挡不住。还有一个更关键的是，就是委内瑞拉的军事领导阶层愿不愿意护着马杜罗到了可能被消灭的地步？我认为不会。我认为不会。他们跟马杜罗也没什么特别的关系，为什么要做这么事？对呀，所以他只要知道说不会去伤害委内瑞拉军队的利益，然后只是要把马杜罗换下来，换上亲美的政权。这个讯息很清楚，所以这些军官呢做样子是真的会誓死跟美军打，不会，美军也没有要打这些人。所以我们要先区隔开来。
所以我不认为这个战争会变成什么全民战争啦、越南战争啦。哎呀，那个距离太远。马杜罗在委内瑞拉也没那个行情啊，不客气讲也没那个行情，他的行情只是比赖清德在台湾好一点而已啊，也没有好到哪里去啊，没好到哪里去。所以我认为这个委内瑞拉根本挡不住川普这个攻势啊，这个距离差距太大了，太大。好，美国要透过打委内瑞拉来控制住不管是亲中或者亲俄的政权。那确实，委内瑞拉现在马杜罗是立刻赶快用上了遏制的武器。我们要来看到这一场武器上面的对决，到底悬殊有多大？委内瑞拉来看到它部署了超过5000枚的遏制真 S 的防空飞弹，在它的山区跟城镇构成这个多层的防空火网。另外，在空中还有包括了这个真 S， 我们刚刚提到的这款飞弹嘛，射程6000公尺，采的是红外线的导引，主要能够防的就是低空的攻击，被视为对于美军很明确的一个警告讯号了。另外呢，美国还派出了另外就是来自于俄罗斯的战机苏30进驻加勒比海，美军南方侦察的特战行动也经常会在这个地方来出没。那美国更是增派2500名的精锐部队以及海军的装备。虽然说知道他不可能打赢，但是这些遏制武器能够稍微挡住川普发起的进攻吗？俄罗斯有没有可能提供更多的武器给委内瑞拉？舰长怎么看？我们看到啊，现在大家都谈到的就是这个真 S 的这种防空飞弹，这种就是人吸式的防空飞弹，也就是我们看到啊，美国它所使用的刺针防空飞弹的俄罗斯版，那它的拦截的距离呢不远，就是6公里。那但是呢，它有5000枚，这个数量就很可怕了。它如果是分布在全国各地的话，不可怕。可是它如果集中在某几个地区的话，那我们这样讲啊，那以这个战斗机如果遇到这种飞弹的话，实际上来讲，它就是啪啪打这个火焰弹而已。可是火焰弹也会打完的，打完之后就其实反制的方式啊就很有限了。所以我们讲到说，看他如何的战术运用才是最重要的。那至于说苏凯30如果对上的是超级大黄蜂或者是F-35的这一种逆中战机的话，基本上没得交换率的。那因为他们其实是不同世代的一个产品啊，那不同世代的战机其实就几乎等于没有交换率。但是这件事情现在我们看到的啊，其实中间透出很多诡异的部分，因为其实这个川普总统他直接的用他的 Truth Social 里面讲说，关闭领空，其实关闭领空的意义也就等于是现在已经进入了交战状态，而且他的关闭领空并没有这一个安理会的授权，是他自己就这样说了。那但是呢，如果我们看到现在最新的新闻报道，那个也就是路透社根据路透社的报道，不具名的美国官员说，其实他们根本不知道这么一件事啊。然后他们去把这个问题，也就是关闭领空的问题，拿去问这个五角大厦，五角大厦不回应，所以这件事情透露的古怪的部分，也就是川普到底又是晚上睡觉，然后突然一时兴起就关闭了，还是他跟他的国安团队有进行过相关的讨论呢？不过我们之前看过这张图啊，这张图也就是当初宣布了，在2025年，就是今年的10月30号，那到明年的3月31号，他把这一块区域其实实际上是关闭的。那这关闭呢，他说他要做各种的军演。那其实我们上一次在节目看到这张图片的时候，我就说这个是不是一个长期的行动？果然啊，现在已经有媒体爬梳出来，就是按照美国军方的文件的话，其实美国军方预定在这个加勒比海啊待到2028年。他们是透过所有的这一个相关的国防部合约，也就是购买这些副食类，也就是官兵总是要吃饭的嘛。那买的这一些食材
它的合约其实是到2028年，那也就是在川普任期结束前呢，那他们都会有大规模的一个军事存在。而且我们觉得，我们看到这个川普总统这个宣布啊，那但是他的舰艇现在的状态是什么？其实他现在舰艇状态，我们看到这张图啊，是是11月28号，也就是罗德代堡号船坞运输舰，它其实并不在加勒比海接近委内瑞拉的一侧，它的位置到底在哪里？它其实位置在于美属维京群岛的圣克罗伊岛这里进行整补。所以我们这样讲啊，虽然大家都认为海军它有一个很独特的特点，可以透过海上的这个无论是高线传递，然后进行整补，或者是海上加油。但是真正最容易整补的，而且对于这种大型的水面作战舰的话，它需要的是靠港。因为如果靠这个高线在那边传递的话，其实花的时间非常多，那而且可能会受到干扰。那我们讲到这些啊，现在川普一心一意的，他就是拿一些理由，也就是拿这个是不是他们现在直接的用军事企图的方式。可是我们之前啊已经看到，无论是洛杉矶时报，现在又多了这一个华盛顿邮报，都不断的提出质疑，说这个方式不但违反了国际法，也违反了美国国内的法律。好，这个军事企图的方式，违反了美国的法律，但另外一方面，能不能真的对于这个打击毒贩有效呢？现在看起来也是没有效的。我们要来看到最新消息，委内瑞拉的这个运毒快艇仍然确实是照跑不误。来自于《华尔街日报》最新也揭露了说，这些快艇啊有一些特征，包括了长度大约是40英尺，然后它们是由玻璃纤维打造的，而且还有超大的马力发动机。现在呢，不断在几个重要的地点，包括哥伦比亚、厄瓜多尔还有委内瑞拉海岸线上运送价值7000万美元的毒品货物，一趟成功能够赚进10万美元，难怪这些毒贩持续在美国眼皮子底下继续赚钱吗？杨老师怎么看？我们现在看美国总统川普在委内瑞拉所做的军事上的这些集结、训练，甚至封锁，多半大部分其实蔡委员讲的没有错。我们从比较是战略的角度，或者是整个区域地缘政治的角度，认为它其实在防止整个区域在向左转，希望你能够就是维持偏向美国、亲近美国。那更进一步呢，希望去排挤中国大陆在这个区域对美国影响力的渗透。那我们看到洪都拉斯其实现在这个时间点最新的结果是中间偏右川普支持那个候选人取得领先。也就是当他在对委内瑞拉做封锁的讯息做出来的时候呢，其实洪都拉斯的选民也接受到那个讯息。那现任的执政党是中间偏左的，那结果他的3个候选人里面得票率最低。那这是川普的用意。但是我也觉得，如主持人所问的，反毒这个议题是不是真的也是他在针对委内瑞拉行动当中一个诉求？我觉得是，至少到目前为止，他表面上是这么讲。对，主轴是不是维持这个如此？其实对他而言不矛盾，因为川普上来的时候2个事情其实大家应该都记忆犹新。第一个，对跟中国大陆的贸易战过程当中，他其实增加了一个芬太尼的议题。对，那芬太尼议题跟中国大陆无关，因为中国大陆这是出口原料，那是你自己这个贩毒集团的这种运用。但是后来你看11月釜山会议的时候，中美在芬太尼上面有一个合作的空间，也就是中国大陆对原料出口可能会更进一步的限制跟管制。所以这个是他针对毒品在美国的泛滥。毒品在美国的泛滥的程度，我就不需要多讲了。我以前在美国念书的时候，你看到搬一个家，你随便那个厨房底下的柜子一打开，先搬进去，通通都是一些毒品吸毒的一些用具，司空见惯。那然后呢，2月份的时候，Rubio 美国国务卿又把一些国外的贩毒团体列为叫恐怖组织，这个是第一次这么做的。他在法律上把它列为恐怖组织的时候，他采取的行动以及跟外国的合作或者是施压就不一样了。那以前贩毒团体是针对你看有那个 DEA 就美国的这个反毒的这个组织，那至于美国内部的这个帮派，像是内部的拉美王国
MS-13就是拉美王国是南美洲，然后 MS-13是中美洲。那太阳集团这个是委内瑞拉的集团，哥伦比亚也都是，所以它从陆路还是海运过来的这些毒品其实真的是一本万利是没有错。那它对于这些委内瑞拉的毒品的这种反制那当然会不会因此造成美国毒品的这种就是受到影响？那我觉得毒品这个问题在美国真的是春风吹又生啊。对，你再怎么弄，其实还是有市场，因为那个市场需求量还是很大。所以我们看看他接下来会能达到什么效果。如果马杜罗愿意承诺在毒品上做限制的话，说不定这个事情还会有个下台阶。否则的话，他还是会采取一些行动去针对委内瑞拉。俄乌战事，我们接下来带观众朋友持续来关心是泽伦斯基这一次是玩火斩首普丁吗？今天要来特别关心到的是，包括了美国跟俄罗斯，这时候还有印度都站出来是怒批这个乌克兰是破坏和平者。那俄罗斯这个时候经过了斩首事件，也呛瞎说要终身追杀报复泽伦斯基，正式的进入倒数。赶快来看，这个是最新消息。原本以为这个俄乌之间现在正在谈判，已经降温，和平到来了，没有想到乌克兰是直接又踩了红线。这是来自于俄罗斯的最新指控啊，因为乌克兰实施了斩首行动，一共是出动了91架的无人机，直扑普丁的官邸克里姆林宫，在定调了。我们现在不是在和平谈判吗？你做这样子的一个军事上面的行动，根本就是国家恐怖主义再起。赶快来看俄方的各种反应。包括了这个是俄罗斯的前总统，他说将会对泽伦斯基发布追杀令，警告他最好赶快开始躲藏吧，因为你会在躲藏中来度过余生。包括了克里姆林宫自己也说了，语带威胁的说泽伦斯基之后谁会接手，赶快做一个准备吧。俄国的外长也说了，你们发射来自于乌克兰91架的无人机没有关系，我们已经全部把这些无人机给这个击落了。那么俄军已经选定目标，会来进行各种的报复行动。川普对此也表示了他非常的愤怒，包括了印度总理莫迪在此刻也公开表示关切。泽伦斯基则是反咬说，俄国因为他不断的实施各种的假旗行动。针对这一场这个斩首普丁的行动，委员怎么看？在这一次的行动之后，我们刚刚看到俄国各种的放话，针对泽伦斯基说他要对他做终身的追杀。俄罗斯锁定的报复目标会是哪里？委员又怎么看？对，我想，泽伦斯基说这是俄罗斯的假旗行动哦，可是我认为不太可能的几个原因。第一个原因就是现在的这个俄乌之战哦，已经进入了美国强力介入的谈判时刻了。那么在这个谈判时刻里头，我们看到所有的相关的这个和谈的条件基础，其实都是对俄罗斯有利的。那么因此对俄罗斯来讲，我不费吹灰之力，我就可以拿下乌东地区了哦。那么这场战争也可以画下一个暂时的这个休止符。那在这个时刻，我有什么理由要把这个战争再持续的扩大哦，造成更大的裂痕或者是更难弥补的伤害？所以对俄罗斯来说，他是赢家，他没有必要在这个时候冒险哦。那么第二个，如果俄罗斯这个想要用所谓的假旗行动的话，大家回头看看，在过去的整个俄乌战争交战的期间，俄罗斯和乌克兰谁玩小动作玩得多嘛？就显然乌克兰玩小动作，玩这种偷跑越界的小动作玩的是最多的。一方面跟美国保证不会打进这个俄罗斯的本土，另外一方面就想尽各种办法用美国的武器这个来攻击俄罗斯的本土，甚至用自己的情治人员，用这个什么无人机或者用各式各样的炸弹哦，然后在俄罗斯的本土来进行攻击。所以这些乌克兰的小动作已经不是第一次两次了哦。所以这次你说这个用这个无人机去攻击普丁的官邸有没有可能发生？我认为外界心中自有一把尺吧，大概认为说这不就是乌克兰的常态吗？乌克兰长期以来不就是用这种方式吗？所以其实你说是假旗行动，我认为可能性真的不会很高哦。但是对俄罗斯来说，显然他忍无可忍了哦。对，为什么呢？因为他一开始就没有斩首你，就如果俄罗斯想要斩首泽伦斯基就不会有机会蹦跳到现在了。基辅早就是一片这个断垣残壁了，那么泽伦斯基也就早就结束了。所以对俄罗斯来讲，他一开始就没有要斩首你。
那这场战争它摆在一个有限的范围内来处理哦。可是如果你要把它无限上纲到对对方的这个领导啊，对对方的这个领袖来进行斩首的话，那么对俄罗斯来说，这已经是忍无可忍的一件事情了。你先不要讲面子的问题了，就对普丁来讲，我家被几十架这个无人机攻击，然后我还能够忍得下去吗？我当然不可能忍得下去啊。那更不要讲说这场战争从头到尾我都没打算把你解决掉，就你先来处理我了哦。所以这对俄罗斯来说，他们的愤怒当然也是可想而知的哦。但是后续的2件事情啊，我认为值得我们关注的是，第一件，我觉得如果乌克兰真的玩了这个小把戏、小动作，他其实是搬了石头砸自己的脚了。为什么我要这样讲哦？就美国本来还在考虑要不要这个把战斧飞弹卖给乌克兰的，结果因为了这次事情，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川普的发言是什么？就是经过这个克里姆林宫转述。川普跟普丁通话的时候，川普说：“好险，我没有把战斧飞弹卖给乌克兰。”所以经过了这件事情之后，乌克兰想要买到战斧飞弹，几乎是一件不可能的事情了啦。因为他就想说，我没给你战斧飞弹，你就这样去攻击他了，我给了你战斧飞弹还得了吗？哦，那么第二个，我觉得对乌克兰来说极为不利的就是这件事情，如果一旦引爆了这个俄罗斯的怒火，对，坦白讲，俄乌谈判现在的症结点就在泽伦斯基这个人的身上嘛。那么我觉得俄罗斯相对来说已经很客气了。就如果这个时候你用斩首把它斩掉的话，也许这个谈判就很顺利了。可是呢，他仍然维持在他应有的范围之内操作。可是这件事情你就给了一个俄罗斯很好的借口了。那接下来如果俄罗斯要斩首你，也不过就是执行他终身追杀这样的一个呼吁而已哦。那么对泽伦斯基来说，当然会对他的人生造成了另外一种压力跟恐惧了。所以这也是难怪。后来在这件事情发生之后，你就会看到基辅的态度又开始放软了。那么似乎看起来和谈这个基辅可能会做出更大的让步了。对，确实哦，如委员所说的，在这个俄方已经表示说要持续的追杀泽伦斯基之后，基辅态度现在放软了，而且这个放软的态度上面也有一些很不寻常的地方。他总共讲了2件不同的事情。他第一个，他就说呢，这个是来自于泽伦斯基，他说我愿意以任何形式跟普丁会面，这是对俄罗斯的喊话。那第2件事情，他则是对美国喊话，他说希望美军可以驻扎乌克兰，提供30到50年的保障。这几乎不太可能，因为美军如果实质在乌克兰驻军，等于踩了俄罗斯的红线。针对此，美国有没有可能同意？干哥又怎么看？那怎么看现在这个泽伦斯基他提出的这2点要求，是担心普丁很快的就会报复吗？干哥怎么看？就是我们一直在讲哈，为什么这件事情没有办法解决的症结点，就是说泽伦斯基他本于对于国民的负责，他必须要能够得到安全保障。可是安全保障，其实老实讲一句，就是俄罗斯绝对不能答应的。为什么？你就在我的家门口，你要让北约进来驻军，那是如果换作是任何国家都不能够接受。为什么？美军北约进到这边来，那就是没有缓冲了，那就是直接在任何议题上面一出问题的话，就是兵戎相见。所以泽伦斯基是希望得到30到50年的安全保障。其实川普绝对没有办法给这种实质的保障，只可能给口头。就比如说，对于台湾也是一样，川普绝对不可能有实质的保障。也就是说，我们今天是要派驻真正的维和部队在台湾海峡，或者是在乌克兰顿涅茨克前线，那绝对不是对手可以能够接受。所以这件事情是达不到的。可是美国前国务卿蓬佩奥他的看法不太一样啊。他说：“我跟你讲，其实普丁到现在为止没有展现出想要签署和平协议的诚意，所以他怂恿说，其实乌克兰你应该要采取更激烈的手段，打一回让他痛，他很痛的话，他才会考虑说，好吧，我跟你这个泽伦斯基小老弟坐下来谈。是，我觉得蓬佩奥你不要再出馊主意了，现在好不容易局势缓和下来，其实我今天看到这个新闻，我也很惊讶啊。”泽伦斯基，你干嘛啊？你去打普丁在那个他这个地方叫做诺夫哥罗州的家干嘛？虽然现在还没有损害报告出来，然后川普也讲说，因为我也没得到报告，真的假的我也不知道。不过如果他真的这样的话，那我很生气。真的是个演员，真的是他讲的话，你都会觉得说反反复复。那实际上国际政治就是这样纵横捭阖。那老实讲，到底他的家有没有被攻击？而被攻击的
结果我们不论，你出动了无人机是真的，如果今天我给你战斧巡弋飞弹，那就是精准打击了，你会用吗？你真的要打普丁的家吗？委员刚才讲了，我今天没有斩首你泽伦斯基，那是给我们双方各退一步。如果今天要这样子的话，老实讲一句，4年前直接打基辅不就结了吗？直接把基辅拿下来不就结了吗？我相信这些事情都是因为有一些一定的考量，所以我认为泽伦斯基他不聪明，你派了90架无人机去打普丁总统的真正的家，要干嘛？你不是摧毁了本来好不容易得到一些和平的成果吗？我觉得这件事情如果再发展下去的话，美国的斡旋可能会完全失败，现在已经在失败边缘了。好，所以我们现在看到眼前是泽伦斯基要面对的各种压力，除了对外面对于来自于不管是美国跟俄罗斯他们的压力，对内其实呢自己乌克兰内部也有非常多的问题，尤其现在就是在贪腐案这件事情上面，逐渐的一直在爆雷哦。那其实从2023年1月到现在，大概是发生了至少4起以上比较大型的这一种贪腐案，重挫泽伦斯基政府。那包括从2023年1月开始的，不管是鸡蛋门事件，当时的军粮价格浮报2到3倍，或者是军服、防弹背心的采购弊案，一直到征兵系统的全面腐败，协助伪造这些医疗证明来逃避兵役，有一些12名的官员收贿这件事情，到后来有一些能源的一些回扣案，洗钱金额1亿美元，当时泽伦斯基的亲信还逃到海外。于是呢，乌克兰在今年底的时候出动了这个国家肃贪局来突袭国会，要调查这些议员涉贪，却被国家安全部门挡在外面。怎么回事？乌克兰自己内部贪腐问题已经无解了吗？这样泽伦斯基政府还有它的正当性吗？汉庭怎么看？我一开始看到资料，哇，鸡蛋弊案，然后防弹背心采购弊案、逃兵役，还有能源的回扣洗钱、高官涉案，我以为讲的是台湾。这个乌克兰哪有贪呢？对不对？他有让修马桶的、卖鞋子的去进口炸药吗？这开玩笑。好，所以呢，就是对乌克兰来说，现在外部导弹不可怕，内部蛀虫才致命。泽伦斯基此刻的疯狂呢，正是为了掩盖内部已经烂透了的这个事实。我们要注意细节，是乌克兰的国家肃贪局要查国会议员，结果谁挡着呢？是国家安全局。这表示腐败已经不是这个国家的毒瘤，是整个国家的血液。特务机构不去抓间谍，是忙着保护贪官，然后来销毁证据。这个政权的免疫系统已经彻底崩溃，国家机关沦为黑帮保镖啊！所以我们看，从鸡蛋、防弹背心，再到能源部回扣，这是一条完整的战争吸血产业链。第一步，西方援助进场；第二，高层虚报采购；第三，特务机构掩护；第四，洗钱转移海外。所以各国纳税人的钱就变成了基辅权贵啊，他在伦敦、在巴黎买豪宅，然后呢买黄金马桶。所以泽伦斯基为什么要在这个时候一边发动自杀式的无人机攻击，一边高喊要美军驻扎30年？因为他心里很清楚，川普要谈判，普丁要收网，但一旦和平降临，战争的遮羞布被掀开来，国内积压的民怨和肃贪的怒火，瞬间就会把他送到审判台上了。所以他必须再度把事情给搞大。他要求美军驻扎，就是要让乌克兰彻底北约化，逼俄罗斯翻桌。袭击普丁的官邸就是要激怒川普跟普丁，让整个谈判继续破局。所以只要战争继续，我就还是抗俄英雄；只要和平到来，我就变成窃国大盗了。因此，乌克兰的悲剧是在前线战士的鲜血流进了后方官僚的酒杯。泽伦斯基现在的挣扎呢，是在饮鸩止渴。一个连反贪局都被国安局盯上，而且呢下令阻止这样的一个政府，早就已经失去存在的正当性了。好，观众朋友，今天节目一开始持续，我们要来关心到中国大陆的这一场演习——实弹演习。中国大陆24海里的实弹踩线，这一次也要特别来看北京火箭
洗地来测试台湾。美国的部分失声成了最大的破口。今天3个火线话题，我们请来宾来特别帮我们做解答。第一个，这是被视为是史上最近的一次了，24海里的实战的射击，解放军已经把对台开火从示威进一步推升到实战前一秒了吗？第二件事情，今天也一起来关心，这一次的演习没有用这一些昂贵的飞弹，而是用这种便宜而且量比较大的远程火箭系统。北京是在测试什么呢？台湾的防空系统撑得住火箭雨吗？第三件事情也来看看美国的态度。美国在这一次的大陆的军演，我们可以看到他因为放假，所以也没有做回应，是非常低调的处理。习近平是已经摸清了底线了吗？认为说美国就会在这边看着，也不会多做多管吗？是这样子吗？今天就这些议题，我们都会一起的来做解读。好，赶快来关心到的是这一次东部战区解放军在12月30号的正义使命2025的演习期间，对台湾的实弹的一次射击，国防部已经正式的证实了，大概是27枚左右，落的点。他这边也特别提到，却是比较接近台湾的，也是我们24海里的里面，这是来自于国防部的最新说法，并且证实了是落在史上最接近台湾的地点。好，一共是2波的这个攻势，我们看到第一波是在早上9点的时候，一共是对台湾的北部发射了17多枚的。我们看到这个多管火箭，那么另外一头呢，第2次则是在射击了10枚火箭，那么落区是在台南的西方。这一次我们刚刚也特别提到了，试射的并不是我们所知道这种比较昂贵的弹道飞弹，而是远程的火箭系统。我们稍微来看一下这一款火箭系统，包括它的价格是比较便宜，而且呢量是比较大的。以精准度来说，确实不如弹道飞弹，但是它能够结合 GPS系统，射程最远也是可以达到300公里左右。节目一开始要特别请教委员怎么看了？中国大陆这一次发射了这一种远程的火箭，是趁机恫吓这种远火洗地的能力。比起数量来说，这个飞弹大约是3000多枚的飞弹，这一种廉价的火箭系统对于台湾的防空威胁来说，会不会其实是更大的？因为它量大嘛。委员怎么看？是，我想其实这个问题真正的专家应该是干哥啦哦。那么，但是我先分享一下我的看法。我认为对于中国大陆来说，当然它有弹道飞弹，它有远程火箭可以用哦。可是关键问题是在于你究竟是要打什么，你究竟是要形成什么样的一个效果？恐怕这是他这一次演习之所以要使用远程火箭最主要的原因了。就如果今天你是锁定了我们的机场哦，锁定了我们很重要的这个军事要塞基地，锁定了我们的这个爱国者这个防空飞弹的发射地点哦，那么你当然可能用所谓的这个弹道飞弹会比较准哦。可是问题是，事实上，如果一旦台海爆发战争，尤其是我们看到这一次的这个北京政府所采取的这一次的军事演习，它看起来主要的目的是要演练对台湾进行封锁。那么进行封锁就不是点的打击了，它需要面的打击了。那这个面的打击，你不可能都用这个弹道飞弹，用飞弹来解决这些问题，这个价格成本太高了哦。那么再加上台湾有一定的这个防空飞弹的系统存在。那么你用弹道飞弹，一旦如果被防空飞弹打下来了，对他们来说也并不是一件划算的事情。可是反过来讲，如果你用远程火箭，它就可以达到这个效果了，因为我需要面的打击。那么而且我觉得这一次值得让我们注意的是，以前他们都在嘲笑哦，说远程火箭不准啊，哦，就用远程火箭打台湾打不准的。可是从这一次你看到，它分2个地点打啊，它从平潭射一波，从泉州射一波，它这2波都进入了24海里之内，所以某种程度来讲，这2波所射出来的这个远程火箭都可以证明他们的精准度有大幅的提升了。那我说，如果你是打面哦，跟打点不一样，点要非常的精准。可是打面来说哦，你只要能够覆盖在这个范围之内，达到这样的这个打击跟歼灭的效果，你的功能就达成了。所以对中国大陆来讲，因为我有这么多廉价火箭，我有这么多这个远程火箭，我不用，我干嘛闲着没事杀鸡用牛刀，对你所有的目标都采取用弹道飞弹的攻击方式呢？因此，在这一次的这个演练过程当中，我认为它最主要要展示的就是告诉全世界，告诉台湾，告诉台独分子，我光用远程火箭就可以封锁你的港口了哦。那么接下来，如果我再用我的弹道飞弹，那么就是要做精准的目标打击了。
好，确实这一次国防部也特别证实说，是落点是史上最接近台湾的哦。就算是靠的是这种火箭系统，那干哥又怎么看？只剩下24海里这一件事情，在背后的政治意义上，您要怎么解读？他这次其实真的这个是实弹嘛，那大家就看到实弹的确已经打到你的家门口了。虽然我们可以看到说，从北方的那个17枚火箭弹这个火箭弹我要先介绍一下，它是什么？它叫做。它也可以称之为火龙火龙火箭弹。那端看它是携带什么样的那个装药来决定，最远可以打到300公里之外。大家知道说，从那个福建的平潭打到新竹的南寮渔港，最近的距离只有多远呢？就127公里而已。台湾海峡最近的地方就在这边127公里，那它的射程有300公里，那它绝对可以覆盖。也就是说，它在福建平潭的基地就可以直接打到这边来，那这个叫做远火，也就是说，中共的就说远方箱型火箭部队，像这样子的部队是师承于2次大战史达林的多管火箭，也就是史达林的风琴，它叫做卡秋莎火箭，也就是当时在史达林格勒之役的时候，端靠这些火箭就是说阻挡了德军的攻势。其实德军出动100万部队是要包围了史达林格勒，后来被朱可夫的部队，也就是当时的苏联的元帅朱可夫动用200万部队反包围起来。那里面最重要的一个武器就是卡秋莎这种多管火箭。苏联是卡秋莎这种多管火箭的发明者，也是就是革新者，一直革新到现在。那像这样子的武器系统，不但在战后被苏联不断的改进、发扬光大，变成龙卷风系统，现在最新的。那 PCH 191就是中国仿制那个俄罗斯，但是现在其实老实讲一句，中国在性能提升之后，已经完全自制了，已经没有苏联技术成分在里面了，也就是它自己提升了，就有点像我们国军不是有雷霆2000吗？听过吗？我们有雷霆2000，我们的雷霆2000的那个作用也是跟这个 PCH 191是差不多的。那这次真的已经发射了，你从北方射来的17枚，它已经抵达了距离台湾129公里的北部海面，从南方射来到台南西方的海面已经到了92公里。也就是说，我可以告诉你，我随时可以打到你家门口，不是打到你家门口，而且打到你家里去。那多管火箭它有一个特点，就是说，你以为以前的多管火箭都是用打一个面，对不对？对，其实老实讲，现在还是打一个面，但是它今天都有带着 GPS， 对，已经不再像是以前，就是大概打一个区域这样子，有点像火炮，因为火炮是不准的，可是火箭呢也是不准的。可是现在我们的火炮跟火箭弹都有带 GPS 系统了，它仍然不像这个战术飞弹那么准确，可是它已经能够涵盖这个面的话，就像刚刚委员讲，如果今天我已经锁定你的乐山这个雷达长城那个雷达系统的话，那我用火箭炮也是可以达到的，而且它的单价只是飞弹的1/10到1/20而已，只是它要发射多枚去覆盖。所以这次我觉得对这次共军已经对这个演习也就是正义使命2025这个演习我觉得因为不在我们的城区、都会区可以感受得到，我们感受不到。但是在外海，其实老实讲一句，我们的军方、我们的海军的感受是很强烈的。为什么呢？因为军舰已经开到你的门口，然后火箭炮已经打到，这个已经太近了。我坦白讲一句，我觉得这是非常大的警讯。我觉得海峡双方都必须要去好好深思这个问题，因为如果两个都是兄弟之邦，而没有坐下来谈的话，像这样子的挑衅只会日复一日、日甚一日。最重要的问题还是台独势力，你自己要去想一想，将来你还要再破坏两岸的和平吗？而且这24海里，其实我觉得代表了很大的政治意涵。就是第一个，以前对台湾来讲，海峡中线是我们的这个防卫基准线嘛，过海峡中线我们就视为这个侵略行为了。可到现在呢，海峡中线已经没有了，
已经完全被没收了。是。然后我们的交战守则也再也不踢海峡中线了。然后我们就开始一步一步的往后退，现在退到24海里了。24海里就像刚才干哥讲的，大概就是40-50公里的地方了。对。24海里已经是逼近我们的生存线，这个发展的这个最重要的底线了。再过24海里呢，我很好奇的是说，这一次到24海里，下一次呢？下次到20海里的时候，你要不要动手？你要不要交战守则？到了15海里的时候，你要不要动手？当它越来越逼近的时候，由训转战的可能性就会越来越高了。那个时候，台湾根本就是无险可守了。好，所以我们看到这一次的演习的实弹演习已经射到非常的近，几乎都已经到了家门口了。在此刻哦，为什么中国大陆要发动这一场演习？除了警告包括台湾吗？还是警告日本？还是美国呢？其实也有做一个分析，这是来自于华府智库的美国企业研究所的研究员。这一位研究员他直接做了一个分析，他说真正的目的就是希望美国在这个时候能够做一个最低限度的回应，尤其现在的时机点刚好，美国不是人都在放假吗？现在放这个圣诞假，放新年假，所以他想要试试看，说让华府在这个时间也很难迅速的回应哦，也让大家看到说，尤其啊，这个北京跟这个美国啊，现在正在所谓的互利美中经济的关系，川普此刻正想要维持这样子的一个关系，所以4月前可能访中之前，白宫是不会愿意为台湾来主动升高冲突的，借此也削弱了全球对于美国的信心。这样看起来，是不是解放军真的已经达到如此的目的了？汉庭又怎么看？所以这不仅仅是大陆对美国的测验，更是一种精准的战略定型。当然了，北京这一次军演3大矛头：第一，日本；第二，美国军售；第三，就是警告台独民进党。那这一次呢，是在欧美的耶诞假期，正义使命，有点符合《孙子兵法》所说的攻其无备。那川普呢，低调回应，对吧？笑着说没事，我跟习大大这个关系很好啊，这个不用很紧张。他已经完全掉到北京设定的陷阱里面了。为了要保住4月访华的面子跟贸易订单，所以美国正在丢掉西太平洋的里子。所以费瑞安学者说，北京要的就是华盛顿的最低限度回应。川普是什么人？极端极致的实用主义者。所以此刻的他，只有明年4月要访北京，明年中美要见4次，未来呢能够拿到让美股继续狂飙的贸易订单。那北京当然知道。所以只要不实质开战，川普都会视而不见，哪怕开战，搞不好也可以被交易掉，这就是阳谋啊！所以北京利用川普不想破局，还有整体美方在看到了大陆93阅兵之后，选择避战为主的心态，就把军事演习常态化、逼近化。所以川普呢，乍看之下，你看这个我们表现沉稳啊，实际上就是把台湾议题给交易掉了。那如果我们从军事科学跟数据的角度来检视，在这一次博弈背后，那能不能够有中美的角力呢？所谓的突袭核心就在于 OODA 的循环，观察、判断、决策、行动的速度差。所以时间窗口的选择，第一个，西方呢现在还是圣诞啦跟新年假期，是美军全球指挥体系效率相对比较低的时段，人员休假啦、战备等级的调整啊、情报的传递都会比较长。那解放军在这个时刻来动手，就是在实测，就美军如果处于假日模式，那从发现我军集结到做出实质性的军事回应，要多少的时间？那第二呢，当大陆对我们拒止线的推进啊，不仅呢是早就没有海峡中线啊，更是把实弹射击区就压到了24海里。就表示在对于台湾方面的这种常规导弹的飞行时间也被压缩到了3分钟以内，所以台湾的防空系统这几乎就没有留下一个很有效的拦截窗口。再来第三，为什么要靠各种的火箭雨呢？因为这也是展示背后工业生产链的肌肉，就告诉你这些东西我消耗得起，我生产得起。相较于你美国去提供给什么乌克兰大量的标准2、标准6导弹，你的库存回补期又长。不像大陆这种火箭弹，它就跟下饺子一样，你玩不起。所以川普的误判在呢，他用做生意的逻辑看天下，认为啊，你看这个没事，对吧？我能赚钱，双赢。但大陆下的是围棋。当极限施压成为常态之后，实际上台湾海峡的控制权就已经是北京说了算了。这么多年以来的军演，美方也从来没有靠航母，反而是什么呢？航母本来在附近，然后都绕跑了。所以北京呢，在4月之前也不需要翻脸啊，就只要在每一个关键时刻，让你美国多习惯一下军事演习这件事情，这样就好了。
所以美国当然中了算计，而且他是心甘情愿的中计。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记。